对，好，那个松生持法第一式，两翼深空，八字并步，两眼平视前方，两手轻贴腹部。吸气的时候，气沉丹田，左顾。吐气的时候，慢慢收回来，两眼平视前方。再吸气，右派，吐气，吸气，慢慢翻大拇指贴腹缝，四指平行，面对掌心向后，吐气的时候回正，慢慢收回来，面对前方。再吸气。右派，吐气，慢慢收回来，两眼平视前方。再吸气，左顾，吐气，回正。再吸气，慢慢转转转转，刚好转到定位的时候，右派重心到最低，再吐气。再一点点收回来，刚好眼睛看正往前的时候，整个旋回来。再一次吸气的时候，慢慢转，两翼生风；吐气的时候，慢慢收回来。吸气的时候记得用启动点带动，吐气的时候再慢慢。好。